快点，快点，要开拍了！严小妹接糖葫芦第1次，嘿，啊！哎，严小妹，你要跑到外星球去是不是？背景都穿帮啦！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严小妹接糖葫芦第2次，卡！卡！太近了！哎，对了，就是这样。这边在干嘛？你是哪来的路人啊？第35次，第100次，第99999999999次。卡！气死我了！你是上天派来毁灭我的吗？导演，没光喽！啊！天哪！算了，今天就到这边收工。半个月后，电影完成了。导演你好。后面的同学，电影要开始喽！电影要开始了！快点！你们没事吧？谢谢你，迪米欧。哇，好多人哦！对啊，想不到大家都对我们东岩镇自己拍的电影很捧场呢。导演真没眼光，要是我当女主角，今天的人潮一定增加2倍。哦，不止10倍！哎呦，什么东西啊？看电影就是要被爆米花。拜托，你平常还不是照吃？同学们，电影开始了，请保持安静，专心欣赏，回去要写500字心得哦。